那我们因为我真的最近接到太多太多年纪3、4岁一直到70、80岁的都有。那我们今天就跟大家分享，因为现在是春天，所以有很多就是忽冷忽热，忽冷忽热，1、3、5春天，2、4、6夏天，再来就是礼拜六是冬天，这样像今天就近乎冬天，风很大，天气很冷，然后所以很容易就是感冒了哈。那所以我们今天就是讲处理咳嗽的好妙方。那我是咳嗽达人哦，为什么叫咳嗽达人？就是有一次真的咳得很严重，中间累积很多经验。最严重的一次应该一开始是我之前还在当医检师的时候，我其中的是健检诊所医检师嘛。那我做的是那个就是心电图，那心电图就是需要围篱围起来的，隔壁间就是那个就是超音波哈，我等一下后面会讲。那超音波的医师后来跟我讲了之后，我真的就变咳嗽达人了哈，所以很多朋友只要问到咳嗽都会来问我这样子。那我们先讲一下咳嗽哈，咳嗽的话就是我们有鼻子，就是鼻子气管、支气管到我们的肺部。那为什么会很容易咳嗽？就是很容易感冒的时候，感冒就是细菌或病毒嘛，病毒是比较多的。然后呢，就是我们为了把这个当这一些脏东西哈，或者是甲醛PM2.5这样子的一些污染物给咳出去，那所以呢，就是我们就会肺部有个机制叫防御机制，是要把东西给咳出去的。这个咳不是没事在那边咳，它是希望把你东西给咳出去。比如说我们打扫家里面，像我自己是没有过敏的问题，我们打扫家里面那空气比较粉尘扬起来的时候，就像我这种不过敏就百毒不侵的人，这时候都会咳嗽哈，就是把这个脏东西给咳出来。那我这边这样讲的是比较多人咳嗽比较没有处理好，就是因为是细菌跟病毒感冒的关系。那有一种状况，我先把比较严重的状况讲完，我们后面再讲一般的状况哈。那有一种就是久咳不愈，大家觉得咳很久，像之前去年我们12月应该讲过的梅将军感染，然后里面呢就是可能就是梅将军引起的这种咳嗽。那这种长期的咳嗽叫做慢性咳嗽，背后有很多原因，最严重的是癌症引起。那我特别把这个提出来，是因为很多人咳嗽，然后就以为说是不是又确诊了？因为COVID-19 就是肺炎的话是最容易咳嗽的嘛，就症状是最容易咳嗽的，喉咙如刀割这样子。那这种的话呢，有些人就会以为说我是不是2确3确，然后是不是肺炎的后遗症就是咳嗽？那可是呢，要注意的，你不是肺部发炎的后遗症，而是肺癌哈，就是癌症 cancer 的这个部分。所以你如果有这种久咳的话，你还是去照一下 X 光，那确定说你是属于哪一种咳，比如说气喘咳，还有这个过敏性鼻炎的咳，还有胃食道逆流咳，其实他们可以稍微用 X 光可以看得出来。那多久叫做久？就是超过2个礼拜就叫做久。我上一轮在去年8月那时候咳得很严重，就是先 A 型流感之后，然后接着就是咳嗽咳很久。我那时候真的是第2周快到第3周的时候，我真的要去要去照 X 光了。就医生跟我讲什么，我一定全部照做。其实我很讨厌吃西药，可是还有那时候我就是最后都处理好了，所以我是没有走到那一步，我还没有去医院照 X 光嘛，就好了这样子。那俗语说就是疑心惊地扫，再用台语讲哈，疑心惊地扫，头水惊俩老，叫啥中破塞惊卡倒，好厉害哦！那就是医生很怕治咳嗽，为什么？因为咳嗽是应该大家可以想象，就是我病症里面最难处理的，因为它原因是很多。那有一些广告台词就是止咳化痰固气管。固气管这一样台语版本，肌少化痰够气更好，我这个可以台语双声道。肌少化痰、止咳跟化痰，因为我跟长辈沟通就是要全部讲台语，止咳跟化痰。那我们就会把止咳跟化痰这个东西是放在一起的。然后呢，这给大家看一下哈，我就会分享到我这一次咳嗽的经验。然后呢，这个止咳它其实讲的是这个止咳药、镇咳药其实是违反，这个是中医师中医师讲的，不是我讲的，中医师讲的，它是违反生理跟病理学的一个药物。那事实上呢，肺部是对外一个开口，所以我们要把东西排出去，就是有咳嗽，就像我们这个，就是你不会没事就是咳嘛，对不对？不会没事流鼻涕，可是呢，咳嗽或者是流鼻水，就是很容易这个轻的方式用咳的这个动作完成。如果你是为了短暂的舒缓而服用镇咳药，痰只会不断累积。那可是我们也知道，我们不可能一直吃药嘛。我们药物就可能医生讲3天之后药就停掉之后，咳得更严重，你就会觉得这一间没有效，这一间诊所没有效，你就做什么事情？
就去看下一间诊所，看下一间诊所，医生只好再开更强的止咳药或者是更强的止咳化痰药呢，让你不要再咳啊，又会好，所以就一直进入这个循环，好了又咳，好了又咳，好了又咳。刚好前一阵子有一个那个3岁的小朋友就打来，就是那个他朋友打来问我说，那怎么办哈？那我刚刚问一下说那个小孩怎么了？说已经慢性肺炎了哈，就是已经到很严重了。那所以说哈，如果说你能让他咳的话，你就让他咳。那如果你真的有吃西药的话，你请医生注意一下，你请他开化痰的药，你不要开止咳的药。那止咳可以备着，可是不是3餐都吃，止咳可以睡前那一餐吃。睡前那一餐，因为你真的咳到会睡不着，像我之前COVID-19 确诊的时候，我也是一躺下去，哇，咳到睡不着这样子。这时候就可以需要一点止咳药了哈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跟大家分享几个穴位哈，中医的一个方式。那中医的呢，就是有几个穴位，第一个呢就是迎香穴，就是鼻翼的这个部分哈，两侧鼻翼的地方啊，你不用想说哪个点是不是，你就是那个附近上上下下哈，鼻翼的两侧全部都给它按下去，整排按下去，你会觉得哦很舒服，很舒服，就是因为你有按到了，你会立刻那种鼻子通的感觉。那还有个地方叫承庆，承庆的话就是黑眼珠往下这个颧骨下面的地方按下去，这个地方也可以通。那还有合谷穴，像我有个朋友一直在我面前咳，我就给他按下去，就是大拇哥里面这个地方，图片这个地方按下去就啊，好那个啊，你如果自己下不了手，你可以找朋友下手。然后我上一轮最后好啦，就是刚好去个朋友那边的长辈亲戚那边，然后他就帮我刮痧，然后拔罐，好的这样子，把我最后的力气给吹出来。好，那还有就是呢，云门穴就是什么锁骨下方这个地方，大家可以截图，你们可以留下来自己用，就是如果有需要的话可以按下去。那你如果不知道的话，就给它全部抓一抓哈，都是有帮助的，都是有帮助的。好，那有些人就说我是干咳啊，我是湿咳，如果用中医来讲，我是夜咳。那你可以吃这几些东西，大概都是偏白色的，你可以发现都是偏白色的。第一个就是，比如说你如果想是有痰的话，那它清火，你用中医讲清火的话，那个就是白萝卜或者是丝瓜。干咳的话就是蜂蜜或者是苹果。这边讲的蜂蜜其实是要好一点的蜂蜜，如果是有加糖的，有掺到糖的东西，应该讲这样子人工糖的东西、砂糖的东西，你就很容易引咳，因为我们知道糖会生痰，糖就是这个吃糖果的糖会生痰，你要是有痰的话，你就咳得更严重。再来呢，就是夜咳，晚上有些人会咳嗽的话，那你可以就是它可以润肺，就是白色的这个芝麻冰糖水，冰糖哈、不是黑糖，是冰糖水，然后也不要太甜，太甜的话也很容易引起咳嗽。还有梨子润肺，梨子有些人会怕冷，你可以炖过炖过会比较止咳一些，炖过用电锅炖就可以哈，就是炖过用那个喝梨子水是可以的。还有久咳不愈的话呢，可以补气的，比如说花椰菜啦、杏仁可可是可以的。然后呢，还有这个呼吸急促的话，可以用豆腐浆、梨汁，这个是比较用中医的食补的方式来处理你的咳嗽。那咳嗽呢，有很多引起的原因。刚刚我讲说，有少部分可能是癌症哈，cancer 的癌症。那绝大多数的人呢，都是因为你是可能感冒、流行性感冒或者是梅浆菌。你有没有看到这几个？它症状有点不太一样，可是呢，咳嗽都是有的，感冒有，流行性感冒有，就是梅浆菌感染。梅浆菌感冒是感染是属于比较干咳，你会觉得没有痰，可是哎呀一直咳，也好像也一直咳一直咳这样子哈。那还有都会发烧，那流行性感冒发烧是最高的，温度最高的这样子。那我会建议就是，如果你温度没有超过39度半，我自己是卡在39度半或者是40度的话，其实你让身体稍微发烧一点，那你的这个体温，你的那个免疫力是会增加的，因为体温升下1度，你看我们从36班，一般我们体温36班嘛，耳朵的温度36班到37班，哇，你就是憨憨哈，然后你就会觉得说你的免疫力就提高到5倍了。37班到38班，哇，可能就是10倍；38班到39班，哇，就已经15倍。我们用等比的方式去算就好，就15倍了。所以呢，就是你可以发烧的话，你不要急着退烧。另外呢，就是如果说你没有发烧，特别是年纪比较长的朋友，他已经烧不起来了，所以有些长辈你就会发现说，他不是他烧起来，甚至他已经烧起来的时候，他就已经是肺炎、肺部发炎，你去照 X 光里面都已经白白的，就已经进入性肺炎了。那这时候呢，我们
提前让自己身体热起来的方式，就是被动式的暖身哈，被动的暖身，我们后面会讲，提高自己免疫力。好，那我这边直接讲，不要在后面讲了，我这边讲一讲。就是我那时候，我不是说我去体检的时候，去体检单位的时候，然后我那个一直咳一直咳嘛，那旁边那个医生啊，已经咳嗽，然后可是你又不能在不能在那个顾客面前咳嗽，我就戴口罩，可是还是咳。然后隔壁那个胸腔科医师，他就从那个里面走出来，休息时间就走出来，他就跟我说：“你这绝对咳超过2个礼拜了。”我说：“你怎么知道？”他说，因为他是胸腔科30年的医生，然后我说怎么办？会告诉我怎么办？然后他就说你要吃点就是化痰的药。我说哈有，我有吃药，可是好像也同时有止咳他说你这样一定不行，一定要只能吃化痰的药。然后我说还有呢？他说你去跑步运动。我说天哪，感冒不是好好在家躺平休息吗？他说不是，他说让自己身体热起来，热起来。他说什么热起来？他说你在家你可以用跑步机，就是让自己跑，或者是热水澡是一个方式。那跑的话呢，我上次还发现有个叫超慢跑，就是你只要上半身动，这样子也是一种，就是让自己身体热起来的方式。泡热水澡，然后或者是你再高级一点，你看去做岩盘浴，如果你可以出门的话，去做岩盘浴，那个温度50度、60度，那温度更高，可以让你更舒服这样子哈。那我上一轮的感冒几乎咳嗽几乎都用上这些哈，都用上了。好，所以呢，这个就是发烧。那营养品的话呢，如果是小孩子，小孩子的话比较简单一点。小孩子的话，就是你可以维生素 C，维生素 C 是天然的抗发炎，还有天然的抗生素都很有效哈。那你可以比如说维他命 C 1片，这个是小孩的，好，如果大人要多一点。然后呢，这个柠檬饮品的话是2到4汤匙，然后水的话200cc，然后可以加蛋白素。打一打的话，就是变一杯饮料，然后就把它喝掉，就酸酸甜甜还蛮好喝的哈。你可以加点温水，让温温的比较好喝。那这时候呢，它的这个免疫力下降，而且发烧就很快降下来哈。还有呢，就是营养的话，一定是要注意的。营养的话，我们还是提倡均衡饮食，蔬菜水果，好的蛋白质，好的全谷杂粮，好的优酪乳，不要太甜哦，不要太甜。Omega 3好油，那还有就是辛香类的食物。像我是感冒或者是小孩子感冒，像前一阵就是天气就变冷了嘛，我的那个水就是家里面的那个温开水，随时里面都是有丢姜片的。就是我不管是喝白开水，或者是我泡蛋白素，或者是我拿来煮饭，全部是有那个泡姜片的水。所以呢，这一些东西全部好的饮食都可以帮助我们身体免疫力提升，因为身体在发烧感冒的时候，我们身体需要大量的白血球来攻击这些细菌跟病毒。那它怎么攻击呢？就是你要让白血球吃饱。那白血球的原料是什么？就是满满的蛋白质、好维生素、矿物质、好的油都是它的原料的来源。那运动呢，就是轻微的运动是可以的，睡眠是一定要非常的充足。有些人反而是睡眠不足引起的免疫力下降。这些人一定要睡足哈，营养一定要充足哈。好，那这个呢是这个我今天帮一个长辈哈，男性长辈准备的营养品。我刚刚在跟一冰明聊哈，因为医生对，反正他就是去医院的嘛，医生说我已经就是有点肺炎了哈，因为70几岁了，快80岁了，所以呢就是对，就是比较严重一点，所以呢我就是让他准备这个营养品是比较多的。那首先这一杯里面就维生素 C，然后还有这个蛋白素。维生素 C 这一杯里面是有6片的，好6片。然后呢，再来是橄榄油，橄榄油是蛮多的。然后还有就是紫锥花1颗，然后还有一些蜂蜜，稍微味道甜一点，不会太酸哈。那也不会有很多，在一滴滴而已。那营养素里面呢，就是鱼油，然后维生素 A 跟 Double S，那还有消化酵素。为什么放消化酵素呢？是因为特别是长辈在感冒的时候，我们其实不要长辈，我们自己可能年轻人都是，就是感冒的时候会吃不下，因为你的刚刚讲说原料营养素、维生素、矿物质、蛋白质这些全部都拿去做白血球了。那你看我们的白血球也是用蛋白质做的，那我们的这个消化酵素，就身体的酵素也是用蛋白质做的。那你看，如果全部都拿去打仗了，怎么会有空来消化这些东西嘞？那时候我就是帮他加了一颗这个消化酵素，因为他反应也有说他觉得那个会胃肚肚，就吃不下，没胃口这样子，所以我帮他加消化酵素，然后让他喝下这一杯，然后吃2条的氧气饮，后面会讲氧气饮。
为什么特别讲氧气饮呢？是因为氧气饮的这一个功效是蛮好的哈。哎，为什么没有写 A？哦，这拍始这边少漏一个 A 哈。营养素里面有给它鱼油，鱼油是抗发炎的，尤其是长辈有高血压问题的，他咳嗽起来，那血压同时会飙上去，所以鱼油同时也有抗发炎的这个效果。那还有就是维生素 A，维生素 A 的话跟黏膜修复，就是我们鼻子里面、鼻腔、气管、呼吸道里面有湿湿黏黏的东西，都是属于维生素 A。然后呢，这个都是可以修复黏膜的。还有另外一个就是小撇步，如果你可以接受，没有如果，就是我自己是很不喜欢鱼腥味的人，可是我自己可以咬破鱼油一次3颗，鱼油咬破之后呢，你不要喝水，不要喝水，然后马上呢，这个立刻就不渴了。我应该前年确诊，就 COVID-19 确诊的时候啊，因为一直咳一直咳，然后我又不想吃西药，然后呢，所以我的床边就放一大罐的鱼油，然后只要咳起来我就吃3颗，咳起来我就吃3颗，让我可以好好睡觉这样子。好，然后咬破鱼油，让它敷在有点让它有点敷的方式哈，湿润在我们的喉咙上面，就真的不会咳，止咳效果很好。那你如果有鼻腔肿起来的话呢，你的可以加维生素 C，一样是咬碎的方式，是吸收效果是更好的哈。对，很酸，可是效果很好。我小女儿在旁边说很酸哦。好，那为什么我会这一次多讲这个氧气饮呢？是我觉得中医还是有中医的这个智慧。那中医的话呢，这个是用也都是用白色的东西放在里面。人参啊、百合、茯苓、罗汉果跟梨子这几个都是可以滋润养气的。然后呢，这个是人参。那有人说不是吃人参会更咳嗽吗？咳嗽不能吃人参。其实它应该是分很多种人参，如果是太补那种是不行的。那这个纽崔莱选用的这个人参呢，是长白山的人参，它是适合所有人的，从适合年纪很大到很小都可以吃的人参。绝对没有问题。那我第一次知道这个氧气饮，其实有个刚好也是去年吧，有个朋友打给我，那他已经咳得很严重了，然后呢一边跟我讲瑞娟老师讲2句话咳3声吧，都没办法一句话没办法好好讲完。我现在咳得很严重，他一直咳一直咳。我说你怎么2个礼拜才打给我？他说为什么打给你？是因为等一下去参加一个课程，是不能请假的课程。可是他因为我们现场该8、9、10个人，然后他又不能不参加，就不能缺席。可是他一直咳嗽，影响到别人，他就问我怎么办。我就说啊，你把营养品全部吃一次，然后你再氧气饮直接来2包，一次2包。然后呢，就是然后因为我那个会议我有去参加，就我就整场会议我就发现，哎，他都没有咳嗽，哎，我就发现，哎，你有来，嘿嘿。他那个咳嗽很严重的朋友，他有去，然后重点是他在里面整个下午他都没有咳嗽，一直到傍晚了，因为他本来是咳嗽嘛，一直到傍晚他还是咳起来了。然后到傍晚的时候，他直接再2条下去，当然他可以让他一整天几乎都不会咳嗽，就是没有在课堂上咳出来。所以我就发现说，这个氧气饮对于这个治标哈，就是立刻马上的这个效果也是很好的。好，那这个氧气饮呢，就是因为我是学科学的嘛，我以前在医院是做研究方面的。那这个科学验证，因为中医啊有个小小缺点，就是你吃有效，我吃不见得有效；我吃有效，你吃不见得有效。那后来呢，这个科学家他们就用个方式，就是很科学的方式，找到最多人适合的配方，而且呢，就是做研究，它对肺、心血管跟抗发炎效果都很好。那里面有几个研究，我就先把肺拿出来跟大家讲就好了。这个模组呢叫 PM2.5模组，为什么这个是发炎？哈，这个就黑色是指它的发炎指数。为什么它是没事就发炎？是因为他找的这一群人是在叫做雾霾比较严重的地区，而且是就是应该是我记得应该是秋天，就雾霾比较严重的地区跟季节来做这个研究的。他们就有发现说，完全没有任何的保护的人，他就是会受损，他肺部就会受损，因为有严重的雾霾。可是呢，加了茯苓、人参跟百合之后，它就会下降40%，就下降。再把这3个加在一起的时候，当然效果是更加倍、更加成的。所以呢，为什么可以立刻马上可以让我们的肺部休息不咳了？就是因为它的这个修补修复的效果是非常好的哈。
而且呢，看到这个图片我就安心了。适用的对象，你有没有发现它图片是就是长辈哈，银发族到小孩子都可以吃，因为它剂量是很低的，它不是那种高剂量的。如果因为市面上有一些是什么5倍人参饮、10倍人参饮，然后那个就不适合咳嗽的人吃，那个真的不行，因为太浓了。那这个呢，因为剂量是很低的，可是你如果想快一点效果好的话，你可以一次吃2包，然后你的效果就会比较快好。那至少可以让你当下不要这样咳嗽哈。那所以我跟大家整理一下哈，就是这张截图就可以了。我发现要做对很多事情，所以我干脆把它就是把它做个大整理给大家看一下。第一个呢，就身体热一点，让气管打开，咳嗽咳出来，你不要一直止咳，要让咳出来。你可以泡热水澡，然后超慢跑，或者是岩盘浴的方式。那湿度的话要增加，因为你不能太干，太干我们知道鼻子也会受不了。那所以湿度呢，如果你的地区是干冷的，或是有时候天气是干冷的话，那你可以放湿毛巾，或者是呢，你可以用就是像小朋友不是有什么大象机，有没有一些这个妈妈新生儿妈妈必备大象机，就是那个有吹蒸汽的那个方式。那可是，一般在里面，你要是孩子大，我家的蒸汽机，我家那个大象机也送人的啦。那你可以用方式，就是一样是去泡热水澡，或者是呢，你可以用保温杯装热水，是会冒烟那种哈。如果小孩子大人要在旁边陪同，那你就是鼻子靠近，然后吸蒸汽。那水温下降的时候，你多喝水，就把那杯水给喝掉，那也是多喝水的一个方式，然后蒸汽的方式。再是降低刺激来源，因为有些人他可能不是感冒，他可能感冒好了，可是还是咳嗽，就是因为他的肺部修复还没有完全好。那没有完全好呢，这时候可能有 PM2.5啦、脏空气啦，然后或者是家里面的尘螨，然后或者是这个就是各种各样的这个污染源的来源。那所以呢，第一个一定是空气清新机一定要开着，至少睡觉的时候一定要开着。再来是人不在的时候开除湿机，就是避免尘螨的滋生，因为台湾真的太潮湿了。还有我们前面会放湿毛巾，所以要把湿气再降低点。人不在的时候再开除湿机。消化不好的时候呢，就可以吃点酵素、益生菌，然后或餐前你可以吃点水果，然后苹果、奇异果或凤梨，这个都是比较高酵素的东西，你可以先吃，然后也比较开胃。然后呢，还有就是你吃所有东西，你嘴巴都咬碎一点，咬碎咬碎再把它吞下去，降低我们胃的负担。那营养素方面呢，就是鱼油、维生素 A、Double S，然后消化酵素是随餐吃。饮品的话，就把这些全部打在一杯，所以这个像我说那个长辈，男性长辈，他就是至少是干了一杯，就至少他就把那杯给咕噜咕噜喝下去是比较简单的。那这位本草部分就氧气单包的，好。那药物的部分呢药物的部分呢是尽量是以这个叫不是止咳，尽量是以化痰药为主。那止咳药你可以备着，就是如果已经影响到你的这个睡眠障碍，或者是有些人已经咳到吐了，那已经真的很严重了，你可以吃点止咳药，然后让它止下来，暂时的止下来，然后让你可以身体有小小的可以修复，就是休息的时间，好，休息的时间。好，那今天呢是我这个多年来的这个咳嗽的这个好妙方哈，可以跟大家分享。好，那今天直播就到这个地方。那有没有人想要问问题的嘞？有吗？Tempo 应该还好，你们记得截图就可以了。因为真的太多点要注意的，我就发现，就连我自己在咳嗽的时候，我也会很容易忽略，可能做了 A、B 少了 C、D，做了1、2、3、4、5少了4、5、6这样子哦，就是一定要我就不断提醒，所以我干脆把它做成一张这个提醒的哈、给大家。啾啾比较小的时候，因为它比较挑食，然后又不吞，所以呢，他用一个方式哦，这边先跟你讲好了。他用个方式就是你知道那个草莓之前就草莓蛋白素，现在可以有莓果 Body Key 啦，草莓蛋白素，然后就有草莓蛋白素嘛，那所以呢就是上下是草莓蛋白素草莓蛋白素加 C 一样是3颗 C 磨碎，然后就搅一搅跟2颗 A，然后儿童重2、3颗就全部磨碎，把它搅成甜甜的，然后再加点蜂蜜，浓稠就是格格这样子，然后就有点像喂副食品。浓浓的副食品，然后一口一口吃这样子，比较小的孩子。那我嘞？哦，嗯，就郑西西有一段时间有这样吃过你也有这样吃过。啊，为什么我不是刚刚也不一样？而我不且挑食啊。你还要你身体没有像阿姐这种不好啊。郑西西比较不挑食，所以她的免疫力就小时候感冒是比阿啾啾还要少的，就呼吸，哇，吓死我了，哦，真的很可怕，就急诊挺危险。啊。
哎，可是我后来看黄聪宁的书啊，黄聪宁说其实哮喘可以不用住院，然后有时候不管我就是你可以不用住院哦，哮喘可以不用住院，可是他吸气要吸那个类固醇，吸类固醇对他已经要用到类固醇了。哦，可是还好，就是因为那一次哮喘那一次是那个医生是可以沟通的，那我就跟那医生讲嗯说，我跟那医生讲说，你就是不需要的药你就不用给了，什么肠胃药那种，我说他肠胃没问题，然后你给我最重要的药就好了。所以他去本来拿一大包，后来又全部收回去，然后再拿2颗来，就跟我说这个一定要吃的，我说好，那我吃这个就好了。嗯，哎呀，因为小时候哮喘过的孩子，长大气喘的机会是比一般孩子还要高的，哦，所以我们就很紧张，就是那个真的就是气喘的声音，那就是呼吸声音很大声，那样子就恐怖哎。嗯，